然后还有我觉得这个台中捷运的部分哦，你会听到这个赖清德也讲了很多很多政见，那有一些真的哈，这个睁眼说瞎话，瞎到这种程度也不可思议啊。他说什么呢啊？这个其实不是放这个，好，没关系。这个赖清德又告诉大家，台中捷运他要规划延伸到南投啊。对啊。然后我们的陈建也说支持啊，支持延伸到南投啊，北到大坑啊，南延到彰化啊。你骗别人就算了啊！卢秀燕市长最清楚，怎样呢？台中自从捷运绿线通车之后，第二条还有蓝线，到现在为止，叫做没有通过。谁没有通过？你行政院没有通过啊！你执政这么久，你支持，你又不让，你要延伸到南投，你台中都还没有给人家过嘞。卢秀燕上任之后，2021年3月就把这个蓝线的案子交到了交通部，交通部推荐6次，再补件。台中市乖乖的送件补件，然后今年2月20号，交通部过喽，谁的交通部？民进党的交通部过啦，有没有问题？没有问题嘛？你赖清德要说是什么？卢秀燕把他改到有利人士他家附近，那你的交通部为什么会过呢？你的交通部收受了汇款，还是收受了有利人士的汇款，还是怎样吗？啊，所以赖清德真的哦，要当总统的人不能这样，是到处给人家泼脏水、讲谎话，哦，然后呢，有没有过呢？你看啊。今年2月20号交通部过了，然后就要交给行政院审查。行政院到现在8个月完全没有动，连一场会都没有开过。交通部过了，交通部送到行政院，行政院放了8个月，连开个会都没有，连演一下做做样子都不愿意啊，连会都一次没开过。然后院长告诉我，行政院支持台中的绿线延到大坑跟彰化。绿线在哪里？绿线通车，蓝线都没有过，你这个绿线可以一路延，你相信哦？哦，这是台湾人的智商吗？哦，还有这个诈骗，大家也很有感觉嘛。你这个民进党执政8年，然后台湾人全民受骗。杨秀慧又说，我们的政府网络啊，已经是纵容诈骗集团这样猖狂，盗用相片是基本，盗用直播，我会选你们才有鬼啊！陈昭荣也说什么啊？他说他在侯友宜的直播脸书中留言支持重刑重罚，然后按6个赞跟支持的符号。非常有感觉，这是全民的，对不对？台南才刚抓到，警方辛辛苦苦抓到10几个诈骗犯，全部无保释放，无保哦，无保哦。就是说呢，要推动内阁制，我们现在总统制一大堆弊案嘛，赢者全拿，法院也是你的，大法官也是你点名的，对不对？总统制赢者全拿，输的什么都没有，所以才会造成这样贪腐啊，跟专制啊，所以选举会这么激烈。然后他说，如果选上的话，他身为副总统，1年内如果没有推动这个内阁制的话，他正式宣布请辞，正式宣布请辞啊。现在就讲得斩钉截铁，丁老师有感觉吗？我非常有感觉，我真的是快忍不住了。我觉得这一次啊的选举啊，真的是不是说是完全政党啊，但是我们必须要强调，这个选举是战争与和平之间的选择，这个是博雅与低俗的选择，这个是清廉与贪腐之间的选择。就是说我因为自己想到了这几个像是招牌一样的感觉的时候，我自己很释怀。因为我本来也非常焦虑，如果不能够政党轮替的，还要这样子再忍耐多久呢？对不对？那我今天的话呢，因为上一次来到这边的时候，讲到游锡堃的时候，我真的蛮感谢他的，让我这几天睡得很好啊。就我觉得说啊，因为我没有碰到过任何人，我跑到文学开会的时候遇到中文系的里面的老师，每一个人都对我团团围住，然后就是提出来的话呢，就是说游锡堃怎么会讲这种话啊？就是民主时代不要廉耻啊，民主时代不要廉耻，他们觉得非常理解。我说你们中文系，台大中文系，你们要开论坛，你们要开座谈，我一定到，我一定要介绍，最好要请游锡堃来解释一下啊。我说我们基本上的话呢，要把人的尊严化到动物的话呢，那才可以不要廉耻。那这里我今天没有廉耻才会。我跟你讲，今天林非凡又讲了一个更好笑的事情，说不绝对不让那个韩国瑜担任立法院院长。那你现在选出来一个。认为不需要廉耻的人，游锡堃正在当这个立法院院长，那你真的这样子吗？我跟你讲，他们这两个人加起来啊，基本上的话呢，整个台大学生就没有一个人敢说还要去支持民进党，因为廉耻是我们这个固有道德一个最根本的教育。其实我就最近都发觉，这个礼义廉耻我们恢复都来不及。你其中强调清廉与贪腐，
主要的观念就是礼义廉耻为主啊，对不对？你要以民为念，你这个战争与和平，你这个博雅与低俗，你现在到这种结果，我觉得我们要在这边呼吁，对很多人来讲，这个不单单是一个政党之间的选择，这个也是政策之间的选择，对不对？你个政策的话，你刚刚提的一个非常好，你的政策本身来讲，因为我们现在如果你不满意，你找出哪里不满意，透过政策来解决嘛，修宪都可以有必要啊。你总统制改成内阁制的话呢，的确是解决了目前很多困难。虽然修宪的工程非常浩大，但是你提出来以后，让大家感觉到有个改的方向，这个方向很重要。因为我们现在在一起，我真的是觉得是很难受，就没有任何发展的余地。就是我们每一次在大学教书的，很多人都会觉得说，不知道为谁而努力啊，不知道为何而努力的这种感觉。很空泛，因为人家那个台大中文系在那边好好的，在那边每天教的文言文啊，在那边教礼义廉耻，你这边讲都没有用，你又在当官，那产生了极大的一个，这精神要分裂的，你知道吗？这非常严重啊，对不对？啊，更何况就不要讲说我自己也是老师嘛，我们好几代干老师的，心里都会觉得说，我突然出现这种情况，我这几天就在想，这个人如果没有礼义廉耻，是比较快乐还是比较悲哀呀？我在想这种问题啊。对，他应该解答了你心中很多的疑惑嘛，难怪过去八年哈，对啊，各式各样这个光怪陆离的事，哦，原来答案就在游锡堃的话里面，对不对？包括你现在就告诉大家什么，你又要开始这边延长那边延长。像赖清德只是舍不得拆掉自己家的违章建筑，在这一点来讲的话呢，那个廉耻知耻之心还算是在民进党里面比较起来，算是知道自己不对了，但是不敢多说，不敢正面回答这个问题，算是知耻啊，但是不近乎勇啊，支持不近乎勇，对呀、啊，这已经算是民进党算是比较算是比较支持的，其他的话就讲说他开始不承认他家是违建，不、嗯、那就是不支持。被查出来以后，他还说是违建，那就是觉得有一点不好意思，不敢正面回答，而且不敢正面回答柯P的问题啊，对不对？是柯P每天追着不放啊，那个侯友宜人很厚道啊。没听说过侯友宜要为难民进党哪个官员呢、啊？对，是对，但是因为这个剩下的时间真的不多了哈，然后这个差距又很近，是真的值得一搏、哦。但当然这个主帅了哈，主帅大家也觉得说还要再加把劲，对不对啊？很多话他要亲自讲，当然他也很忙，他到处去这个扫街啊、拜票等等。在南部地区呢，他有他独特的一个这个魅力存在啊、哦。当然也希望北部的地方赢多一点，南部的地方要输少一点，这个差距很近，再加上中间选民的崛起。有希望，大家拼下去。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我吃了两三天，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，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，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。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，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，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相当强大。你知道吗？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称它是神仙的礼物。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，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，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健康没负担。每日克斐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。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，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。